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我刚录完上支丝芙兰的购物分享，现在来跟大家录买货八五折，我买了些什么。这个其实刚到不久，可是因为我真的在买货买了些吃的，我特想吃，所以我就跟大家继续录购物分享的视频。然后我刚才给相机充了个电，自己休息了一会儿，然后还扎了个头，我就现在来跟大家录这支视频。然后我还想说一下我这件衣服，哈哈，我这件衣服是我过生日，我的好朋友 Leo 同学送给我的生日礼物，谢谢 Leo 同学。这个你们一看就是我平时喜欢的灰色长袖，可是它又不是一个就是很单调的灰色，它有它的点睛之笔，就是它在它的两个袖子上面有这种绣的花，超级好看。然后这个颜色也没有很跳跃，可是又觉得有一点点活泼，这样子我很喜欢，所以我这两支视频就都穿了这样同一件衣服，证明我对它的爱。那首先呢，就是一堆化妆棉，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尤妮佳的二分之一省水化妆棉，我觉得我用它可能用了20个都不止了。之前我是用它湿敷，然后现在我不是用了那个兰蔻的粉水嘛，一天会用掉2张，然后擦那个粉水。然后下面一个就是这样5张一沓的这样的薄的化妆棉，我也是用它湿敷。我湿敷的时候我就会这两个结合，用这个呢是用在就是缺水的地方，就比如说额头啊、两颊之类的。用这个呢就会用在就是不缺水的地方，就是脸当然这附近啊，然后还有太阳穴这边都不是很缺水，所以我这样子结合着用，我很喜欢，所以就买了这两个。然后还买了这个 Shiseido 的这个化妆棉。这个化妆棉我好像之前也用过，用过超级多的化妆棉，这个就用来卸妆。然后我就给 Jackie 买了一个这样男士的面膜。我记得那个时候好像在买货还限购，好像一个人只能买一包嘛，还是买5包什么的。因为我之前在我的那个面膜，就是 好多款面膜的那个分享里面，我有用那个大米面膜嘛，就是也是这样的包装，我特别特别喜欢，所以我在看到它的时候我就感觉它也会好用，就买来给 Jackie 试试。然后还有一个化妆棉，就是这个，因为这个化妆棉它两边是压死的这样的，所以它不容易起棉絮嘛。我就会把它用在那个导出导入仪，我忘了叫什么，日立的那个，不是 N3200， 我不太记得了，反正不是最新的那个，是倒数第二型的那个。我会把它和那个一起用，这样在脸上的话就不会弄得满脸都是棉絮。很好哦，但是唯一一个问题我很生气的就是，你们看，我收到它这里已经开了，而且开这么大一条缝，我这洁癖的，我当时看到心情非常不好，你们看，哎呀，不开心。那我就把吃的东西最后说吧，我先把这个化妆品什么的说完。这个是我买的一个，就是眼妆的三合一，它里面有一支眼线笔，然后有一个眼影，然后还有一个眼线胶笔，都在同一支笔里面。我给你们打开看看，我当时觉得挺有意思的，我就买来了。你们看，都在一支笔里面，这样子我觉得挺方便的，给你们展示一下我的转笔技巧。反正到时候我要是用得好的话，跟你们再反馈呀。然后呢，我买了2盒假睫毛，就之前我不是尝试贴假睫毛成功了嘛，我就想说我已经是 professional 了，那就让我来试试其他样子的睫毛吧，我就买了这2盒睫毛。我之前贴成功的那个睫毛呢，我也拿了在这里，他们是同一个牌子的，应该叫 Michi Blooming 吧。我之前贴成功的呢是这个3号，我觉得我之所以能贴成功呢，是因为这个假睫毛它是就是中间长两边短的，所以我很好的就是能找到中间，知道中间在哪，直接一贴，然后两边一挨上就行了。而且这个呢是透明梗的，我就觉得会比较好操作吧。我这次买的呢是5号和24号，我今天就想尝试贴24号这个，可是就给失败了，因为这个24号呢，它不是透明梗，它是黑色的扁平梗，而且呢，它是前面短，中间到后面都是一样长度的，所以不太好把控，哎，就给失败了，我就今天没有贴假睫毛这样。但是我看它好像只要是这样紫色包装的，你们看，它只要是这样紫色包装的，它就都是透明梗。如果它是这样粉红色包装的，应该就不是透明梗。这样，下一个呢，我就买了一个洗头膏、洗发露。
我们家喜欢叫洗头膏，所以我叫洗头发的都叫洗头膏。然后这个是一个带泵头的，我还没有用，但是我看到这个样子我就很喜欢，它这样摸起来是那种磨砂的那样的，而且它这个上面感觉是像蜡笔画的，我很喜欢。下面呢就是两款面膜，第一款这个呢是我之前从来没有用过，听谁说的呀，说特别好用，我就想说拿来试试。这个上面有个小婴儿，然后它这里写的是低刺激的处方，没有香料，没有防腐剂，然后这个里面有五片这样子。下一个面膜呢就是这个凡尔赛的这个玫瑰面膜，我都不知道我在我的频道里面说了多少次了，这个是我的一生推呀。它里面还有银色和红色的，我这次也都有买，可是那两个都断货了，所以只有金色的。我就只拿了金色的，可是金色是我最喜欢的，因为它的这个桃子的味道我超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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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欢，所以这个面膜就不管他们家什么颜色的，是我无限回购的，超级好用。然后我们再看就是它的这个小包包里面有什么吧。这个里面一般就是你买的一些小东西，或者他送给你的一些东西，我打开看看。首先我看到的呢是一个 Essence 防水型眼线液笔，这个应该是我买的，对，我好像听说 Essence 的这个眼线笔很好用，我就买来试试。然后我买了这个贝印的这个睫毛夹，因为我看 Rainy 的视频，他说这个好用，我就买来试试。然后我还买了一个这个双眼皮的，怎么说，棒棒，就是你把它掰断了以后，然后这么一拉，就里面就有根线。因为我觉得我双眼皮太窄了，我这次回国照婚纱照的时候，那个化妆师就给我贴双眼皮了，我就觉得眼睛一下子就不一样了，就感觉更好看更有神了，我就想自己试试。我这在日本也要买双眼皮贴，可是我自己不能睁着一只闭着眼一只，就不太好贴，所以我自己就assume 我觉得这样子的应该会更方便吧，就是我也不知道，我就买了这个试试。我自己呢还买了一个 Kate 的这个骨干眼影，我买的是 BR4号，这样因为姐姐她特别喜欢用 Kate 的眼影粉，然后她每次涂的眼睛都亮亮的，特别好看，所以我也想试一试。然后她还送了Shiseido 的这个红腰子的一个小 sample， 还送了一个沙威龙的这个叫洁身液，上面写的全方位抗菌，看起来像滴露的颜色。然后他还送了一个雪肌精的这个乳液，对，我从来没有用过雪肌精。然后接下来就都是吃的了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已经准备好开始吃了。首先呢，我买了一个这个黑糖棒棒糖，因为我不是要回国见我妈了吗，我妈就喜欢吃这种怪怪的东西，所以我就想买了这个给她吃。下一个呢，这个是我买的凤梨酥，长这样，然后上面写的荣获2014年第四届海峡两岸美食文化，然后说这是一句啊，对不起，重来，上面写的是荣获2014年第四届海峡两岸美食文化两岸十大伴手礼金奖。哦，金奖哎，这个是蛋奶素，哇，好想吃啊！里面是独立包装的，上面还写的金赏奖 Number One， 让我来吃，因为我怕掉到地毯上嘛，我带了一个 Ziploc。然后我还怕就是说万一有啥抓的，我还给自己带了一个一次性手套，这样子接着吃。哇塞，这里面就是那个凤梨酥的样子，长这样，我开吃了啊。哇，香香的，好吃，没有很甜，就是感觉味道刚刚好，然后外面那层皮奶香味特别重，特别好吃。我刚好饿了，我就把它吃完吧。因为我这个人不是很喜欢吃特别甜的东西，所以一般凤梨酥我都会特别拒绝。哇，但是这个很好吃，没有很甜，我喜欢。下一个我们来吃这个，
这也是土凤梨酥哦，那这个估计就是他送的，因为我记得我只买了一个凤梨酥，然后买的就是这个。但他为什么上面写土凤梨酥啊？这跟凤梨酥有区别吗？还是就是一个东西的两种不同叫法？哎，我咋就这样子给你们吃？那打开来看看。哦，这里面有几个？这里面有十个。那我再吃一个吧。哦，这个的就是这个外面这个皮的颜色比刚才的那个更深一点，然后味道闻起来，我觉得感觉哈，感觉上这个没有那个好吃，因为这个没有那么重的奶香味儿。这个里面的馅儿的颜色也更深，而且吃起来有点像就是凤梨干那种感觉，会不会土凤梨酥里面的芯儿是那种就是晾干了的呀？我觉得这个没有那个好吃，先放着。再看下一个，我觉得这个也应该是他们送的，因为 我不太记得我是不是买这个。这个是桂圆酥，然后这个里面有八个桂圆酥。我小时候超级喜欢吃干桂圆，就吃的都流鼻血，特别特别特别喜欢吃。我再尝尝这个怎么样。哦，这也是凤梨酥的形状，是那种方的，外面有一层这种淡色的面皮。这个里面呢就是那些桂圆干打成的馅儿，但是我觉得它跟外面的这个皮味道不是很搭，也没有那个，哎呦，弄飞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吃这个吧，这个是我期待超级久的那个樱桃爷爷的牛轧糖，我那天一开箱子就看到它了，就特别想打开吃，但是我还是忍住了。它里面都是这样独立包装的，我们来吃一个。我买的这是什么味儿？我不太记得。哦，我买的是时光机青春时光机牛轧糖，里面是原味蔓越莓、咖啡和火山豆四种味道混合的。我这个应该是咖啡味儿，我来尝尝。这个很好吃，很香。我刚才是咬了一半先吃，因为我怕太甜，我不喜欢吃。没有很甜，很软，加上那些坚果什么的，吃在嘴里很香，而且一点也不粘牙，好吃。我下次一定会买这个，然后还会买这个的。最后一个我买的呢，就是这个薄盐脆薯，有点像就是薯条三兄弟那种，反正就是干的那种薯条。我也特别特别想吃这个，我们来打开看一看。里面有四包，一包还挺大的呢。哎呀，撕开看看。吃一个。我觉得它没有薯条三兄弟那么咸，有一点点的甜味儿，感觉比薯条三兄弟要硬一些。我那个手套是蓝色的，所以我就不想拿出来给你们看。拿戴个蓝色的手套吃东西真丑。刚吃的那个又没有上一个那么硬，但是这个也挺好吃的，还好里面有四袋，我可以带一两袋上飞机吃，然后留一些给 Jackie 吃。那以上就是我这次从买货网上买到的所有东西啦，希望就是我对这些吃的的反馈可以帮助到你们，如果你跟我有相同的就是口味或者偏好的话，你也可以去尝试就是我觉得好吃的这些东西，或者呢你也可以在就是评论区跟我留言，告诉我你在买货网上买到了哪些就是你觉得好吃的东西，我下次从买货买东西的话，你也许也会买那些东西。
东西，然后做视频跟大家分享的。那这支视频就到这儿吧，我今天录了两支视频，外面的天已经黑黢黢的了，我也要赶紧去写我 essay 了，我明天要交一篇论文。那就等我交完论文我们再拍视频见吧，拜拜啦，拜拜，拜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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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